吃贩售，但所谓的物流商就是从外国买下整批货，再来货的管道卖到消费者手上，一次就是所谓的货。虽然隐形眼镜来源没有问题，但要是你就戴了出现状况，却没有合法管道申请赔偿，他们没有办法去跟你直接。弟弟，弟弟，弟弟，叫不赢的弟弟。具有药商许可执照，还有实体店面，让消费者可以通过货或是送货，或是在地下管道贩售，省去店租时间，躲避了现行法令。好亮，好亮，你们这个黄了哦。尤其呢，现在很多人要去机场赶飞机，都会找车公司来派车接送。牙齿跑出来了。对啊，我刚买一款。